徐凯，好大的胆子，竟然敢打给我！大小姐，我终于在生命的尽头听到你的声音了。啊，什么声命尽头啊？你讲清楚哦！我好像快死了，大小姐，为什么都不跟我联络？我都听不到你的声音，也看不到你吃东西那种好疗愈的表情哦。 讲重点啦！所以我自己一个人跑了十几间玩物推荐的五星必知小店，可是我一口都吃不下。我现在终于能体会宠物被主人抛弃的心情。啊，我现在一定是太饿了，所以出现了大小姐。 的幻觉，这不是幻觉，我罗丹芳正在跟你讲电话，听到没？真的吗？真的吗？啊，大小姐，你连骂人的声音都充满了欧气，我现在整个人绝对我是全世界最幸福的男人。可是我走不动了，我好饿，我好饿，我快死了，大小姐。 你答应我，我不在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好好的吃饭，不要让我担心。我，徐凯宇，你在哪里？我去找你了。真的吗？不可能啊！我天哪！我今天的幻觉怎么这么严重啊？大小姐，马上把地址传给我。